入，分2次拧紧。第一次120牛顿米，第二次转角90度。拧紧后的力矩应在170至250牛顿米范围内，请注意连杆螺栓只允许使用1次。检查各缸连杆大头与连杆轴径开档间隙应在 0.15 至 0.35 毫米之内，转动曲轴应无卡滞现象。齿轮室和空压机部分。清理和擦干净机油泵与机体前端2结合面，垫好密封垫片，插上机油泵中心销，装正机油泵位置，用螺栓拧紧。用油石修磨齿轮室后端面和机体前端面，清理毛刺，擦干净。用适量的510平面密封胶均匀地涂抹2结合面，中间舵轮有标记面朝外，舵轮轴由内向外装好，放入齿轮室，抬起齿轮室对准位置，用螺栓套上弹簧垫圈，将其安装到机体上。机油泵舵轮轴突出高点的那一面朝里装入齿轮室，找准位置敲入机油泵舵轮轴，用机油泵舵轮轴螺栓涂上242螺纹胶紧固，拧紧力矩为60牛顿米。将轴有切面端朝外装入舵轮轴中心孔，中间舵轮和舵轮轴对准位置后，将其敲入。装上挡板，对准螺孔，用4支舵轮轴螺栓涂上242螺纹胶拧紧，拧紧力矩为90牛顿米。前油封刃口处涂黄油，用专用工具压入。安装后，正确位置应稍微高出点齿轮室平面，并平整。将206空压机后轴承外圈敲入空压机后端面轴承孔内，内圈压入传动轴后端，在它的前端压入306空压机前轴承，用压紧圈压紧，装入齿轮室轴孔内，安装轴承压板，用 M8×30螺栓涂上242螺纹胶拧紧。擦干净空压机与齿轮室的结合面，并涂上510平面密封胶，对准定位销孔，将空压机装上，用螺栓涂上242螺纹胶拧紧，将传动轴油封压入空压机后端面油封孔内，装上油泵传动齿轮，垫上平垫片，在传动轴螺纹上涂上242螺纹胶，用螺母拧紧，力矩为300牛顿米。飞轮和飞轮壳部分。在机体后端面的副油道孔中装入 O 型密封圈，抬起飞轮壳，使飞轮壳定位销孔对准机体上的定位销，将飞轮壳装到机体上，用13支 M12×60的飞轮壳螺栓蘸上机油，分2次对角均匀拧紧。第一次40牛顿米，第二次转角120度。拧紧后的力矩应在110至140牛顿米范围内。装入轴承挡圈，将6305飞轮轴承用敲磨从飞轮与曲轴结合的这一面敲入飞轮轴承孔内，将飞轮装到曲轴上，飞轮螺栓蘸上机油拧入，然后按要求分3次对角拧紧。第一次60牛顿米，第二次转角90度，第三次转角90度。拧紧后的力矩应在230至280牛顿米范围内。转动飞轮使第1和第6缸的活塞在上支点，这时飞轮应在0位，即从飞轮壳检视孔中刻线看下去，应在飞轮的 OT 刻线，在
凸轮轴上敲入定位销，将凸轮轴齿轮上的刻线对准齿轮室上 OT 正时刻线标记，转动凸轮轴，使凸轮轴齿轮上的定位销孔对准凸轮轴上的定位销，装入凸轮轴齿轮。用4支 M8 乘以20 10.9 级的凸轮轴齿轮螺栓，涂上242螺纹胶，拧紧，力矩为32牛顿米。安装完毕的正确位置应为凸轮轴齿轮上的刻线超前齿轮室上的标记近半个齿，检查各齿轮是否有间隙。水泵发电机部分。将水泵总成和密封垫片装于齿轮室上水泵室，装上发电机固定板，拧紧水泵紧固螺栓。在水泵进水口装上进水管接头及垫片，将减震器皮带轮装入曲轴，用螺栓拧紧，力矩为65牛顿米。禁止在无减震器或减震器失效的情况下使用柴油机，否则将会使正时齿轮磨损增加，甚至造成曲轴疲劳断裂。装上胀紧轮，风扇皮带调整到规定的胀紧力，拧紧胀紧轮螺栓。装上发电机，发电机皮带。调节发电机拉紧螺栓来调节发电机皮带的松紧度，紧固发电机螺母。油底壳部分。在主油道限压阀螺纹部位涂上242螺纹胶，拧入机油主油道限压阀螺孔中并拧紧。将螺栓涂上螺纹胶，把密封垫片、机油集滤器安装到机油泵进油口处并拧紧。将油型橡胶密封垫套装在油底壳上，装上油底壳，装上垫片，将机油滤清器总成用4支螺栓涂上242螺纹胶，装上拧紧。缸盖部分。在进排气门杆部均匀涂上2硫化钼润滑脂，从缸盖底平面装入，依次装入气门弹簧下座、气门油封、内外弹簧、气门弹簧上座。用专用工具将气门内外弹簧压下。在气门弹簧上座和气门杆间装入气门锁片，然后缓慢放松弹簧即可。检查气门锁片是否安装到位，将12个挺柱用压缩空气吹剪内部油孔，油孔必须畅通。在表面涂点清洁机油后，装入机体挺柱孔内。敲入6颗缸盖定位销和6颗缸盖弹性定位销，21支缸盖副螺栓在螺纹短的那头涂上271胶水，拧入机体，装入6张气缸床，将组装好的缸盖组合件擦净其底平面装入。未安装到位的，允许用木锤敲入。把夹紧块、压紧块装入缸盖副螺栓。将21颗缸盖副螺母和24支缸盖主螺栓的螺纹处涂点机油，拧入至30牛顿米之后，缸盖主螺栓、副螺母的拧紧顺序如图，拧紧程序如下：一、将主螺母按图顺序拧紧至200牛顿米；二、将副螺母按图顺序拧紧至90牛顿米；三、将主螺母按图顺序转角90度；四、将副螺母按图顺序转角90度；五、将主螺栓按图顺序再转角90度；六、
将富螺母按图顺序再转角90度。拧紧后的力矩，主螺栓要求在260至380牛顿米范围内，富螺母要求在120至160牛顿米范围内。禁止在柴油机热状态下拆卸缸盖或松动缸盖螺栓，以防止缸盖变形。将气门推杆清洗干净，检查油孔是否畅通，放入推杆室。燃油